再来100块钱彩票。朋友，我劝你别买了，还是留着钱吃点饭吧。哎，又一个着魔的。我就不信刮不出来。我这不中奖了，这不行了。你这个女人有完没完，诅咒我，孩子打掉就好了，我以前的女朋友们都是这样做的。这个疯女人居然敢诅咒我，明天我就跟她分手。我也是，突然肚子好痛啊，好像有无数东西要钻出来。魏成心和成心的婴儿爬了出来，我在不停地钻出新的婴儿。傻孩子，等你长到像你姐姐一样高的时候，再来向我告白吧。我会的，你一定要跟我姐姐分手。大哥哥，我喜欢你，跟我交往好吗？醒了，来来来，看看镜子里的你，你出车祸毁容了，不过多亏我帮你做了整容手术。晕过去了，这回坚持的时间没有上次长哦，真是玩多少遍都觉得有趣呢。贱人，谁让你抢我男朋友，遭天谴了吧。得了短暂性失忆症可不是我策划的，不过这让复仇更加好玩了呢。又快到醒来的时间了，10 9 8 7 6